各位老少爷们儿、太太小姐们，您还想听什么曲子？您吱声。如此星辰如此夜，正宜对酒当歌。哎，不可。文可行。文叔。主人。拦住他。闭嘴。嗯。我好喜欢你呜呼，爱你呜呼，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。我喜欢你的糊涂，任性耍酷。虽然不能割你舌头，但是割你的喉咙。别废话，先宰了他再说。实在不行，你先歇歇。好像有点破音。好的很。哎我去，舔狗。我尽量唱一唱，我唱的奶奶个熊，再来个胡歌啊！你可别欠人太甚。准备，你嘴头上的功夫可比手上厉害。我好喜欢你，呜呼！我找个地方，爱你，呜呼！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。请无主恕罪，请无主恕罪。我喜欢你的糊涂，任性耍酷。我也不是。在一起了就不想结束。我不是个傻子，孩子是个好孩子，就是傻了点儿。给我笑。来了啊，文师，你就杀了我。你杀了我吧，这条命拿去便是。我真的很努力在唱，这首歌稍微有点高。我求你别说了，行。我好喜欢你呜呼，爱你呜呼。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，我手下留情的糊涂，我就杀了饶命，开了饶命。任性耍酷，在一起了就不想结束，在一起了就不想结束。这般不染凡尘的乐声，声声动人。